我今天就不去了，你们先去吧。今天我媳妇要回来，她这不都好几年没回来了吗？说今天要回来呢，我特地在家里做了一桌子好菜。哎，回头咱们几个再聚。行，拜拜。太好了，今天我媳妇要回来，我做了一桌子菜等着她。兰兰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兰兰，快坐快坐。你这一路该累坏了吧？我不累。我菜都做好了，咱吃饭去吧。不用了，我这次回来是有话跟你说。什么话？吃完饭再说呗，都是你喜欢吃的饭。我说了不用了，你听不懂吗？我这次回来是跟你离婚的。离婚？开什么玩笑呢？你看我这样是跟你开玩笑吗？强子。你说我出去打工也好几年了，这几年咱俩也没有沟通过，而且咱俩的差距也越来越大，所以我觉得咱们两个不合适，还是离婚吧。兰兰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一回来就要闹离婚呀？我哪里做的不好了？你说出来我改啊。你不要这样说，搞得我欠你似的。强子，你说当初我走的时候，咱们家一无所有，现在我回来了，你不还是这样吗？整天就知道洗衣做饭，你还会干什么呀？你看看我，这些年我在外面没日没夜的工作，现在我可是挣了一大笔钱呢。我现在都是有钱人了，你呢，还是一无是处。这都4年过去了，你还是一无是成，你还是老样子。所以，你现在有钱了，你看不上我了。对，你可以这样说。虽然我之前走的时候，我说过，等我挣着钱了，咱们就回来好好过自己的幸福日子。但是这些年我在外面见惯了形形色色的人，我觉得这大城市才适合我生活。你呢？你看看你现在，咱们两个在一起根本就不合适。兰兰，那我在家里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谁呀？不还是为了你吗？你在外面工作，我在家里也没闲着呀，洗衣服、做饭，还有照顾你爸妈，我什么事都没干吗？行了，你不要再说了。我知道这些年你在家是吃苦了，所以你不用觉得委屈。这张卡里是我这几年挣的所有的钱，估计也有80万了。这些钱就给你，就当是赔偿给你的。这下你总满意了吧？兰兰，我真没想到你出去几年，回来就变成这样，你变得让我陌生了。行，既然你要离婚，我同意，我也就不跟你客气了，这个钱我收下。你能这样说，那最好了，大家好聚好散，明天咱们民政局见吧。强子，你别怪我，我也是实在没办法，才会跟你离婚的。我更不想拖累你，医生说了，我得了癌症。强子，你原谅我吧，哪怕让你恨我，我也不想让你为了给我看病，变得倾家荡产。哎，那不是强子他媳妇吗？什么癌症什么的，这怎么回事呀？哎，这不是兰兰吗？王婶，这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怎么在这哭起来了？我回来看看，要回去了。哎呀，你这是刚回来吧？这还下着雨，怎么回去呀？是，我跟强子要离婚了，以后啊，这就不是我家了。哎呀，兰兰，你说什么呢？这你跟强子这感情挺好的，你看强子在家把你爸妈照顾得多好，怎么能离婚呢？婶，这有些事情你不知道，你也就别问了。兰兰，这两个人在一起不容易，这要是拌上两句嘴，不能说离婚就离婚呀，别那么冲动。这强子这孩子呀挺好的。行了，婶，你不用劝了，我跟强子我们俩不合适。哦，那行吧。那婶先走了哈。哎呀，
这外面下的真大。强子，你在家呢？强子，在家干嘛呢？啊，没干什么。你怎么来到这儿？我刚才看见你媳妇回来了。啊，她回来了。她回来怎么又走了？你是不是跟她吵架了呀？我看她在那树下面哭呢。我没跟她吵架，她回来是要跟我离婚的。什么？要跟你离婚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呀？我也不知道，她几年没回来了。本来我听到她回来的消息还高高兴兴的做了一桌子菜，没想到她一回来就跟变了个人一样，非要闹着跟我离婚。她说大城市才适合她，我们俩已经不匹配了。强子，不可能吧？这兰兰挺好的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呀？能有什么误会呀？婶儿，那是他亲口告诉我的。他说我配不上他了，他现在有钱了。婶儿，你说这公平吗？我在家里忙前忙后的，我为了他付出了那么多，他父母生病了，我跑前跑后的，他家的地粮食该收了，也是我跑过去收。你说我还有哪地方做的不到位啊？他一回来就跟我闹离婚，你说我还有哪一点做的不好了？强子，你说的我都知道，可是肯定中间有什么事情。我好像听到兰兰说什么癌症什么的，是不是谁生病了呀？癌症哪有人生病？那我怎么听到这兰兰哭的时候说什么癌症治不好了，不想拖累你什么的？你说什么？婶儿，你没听错吧？我怎么能听错呢？我还跟他说话了呢，我看他挺难过的。该不会是兰兰骗我的吧？你的意思是他得了重病，他不想拖累我才故意这样说的？那强子，要我说呀，你还是追上兰兰，把这个事情啊问清楚。他现在在哪儿？就在咱村口那个树下面。行，我先去看看。哎，强子。兰兰，你干什么去？强子，你还跟过来干什么呀？我不都跟你说清楚了吗？咱们两个不合适。兰兰，你别骗我了，我什么都知道了。强子，你知道什么了？王婶什么都告诉我了。生病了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既然你什么都知道，强子，那你应该知道我得的是癌症，根本就治不好的。治不好也得治。兰兰，我就不信了，现在的医疗技术这么发达，连你的病都治不好。强子，能不能别犯糊涂了？我都说了，我这个病是癌症，你说你为了给我看病得花多少钱？咱家条件本来就不好，你要是把钱都花在我身上，那我万一我走了之后，那你们该怎么办呀？没有你，我要这么多钱有什么用啊？兰兰，就算有一丝希望，我也不愿意放弃。跟我回家吧，不管多少钱我都愿意治，就算砸锅卖铁也得把你的病给治好。强子，别可是了，走吧。